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小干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小干是大贼夹小贼，鱿鱼夹目贼。大贼夹小贼，即句话是讲小贼头拄着大土匪，煞因为大土匪的气力较大，就算是毋甘愿，嘛是爱甲抢来物件交互土匪。鱿鱼夹目贼嘛有共款的意思。目贼仔专门食细只鱼仔，毋过若是拄着鱿鱼，最后嘛是爱食亏。贼仔甲土匪本身就是一种无正当的行为。鱿鱼甲目贼仔共款是会吐目汁的生物，所以即句俗谚会当用来形容伫咧社会中人甲人、团体甲团体，甚至是国家之间迄款乌食乌的行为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